谁当对不起？可是神仙，你也不能这样嘛！我也是觉得我有点错啊，我刚才口音太粗暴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拜了，你在干嘛、啊？怎么走？老师没教你哦，老师谁啊？不姓黄的啊？谁当对不起？可是神仙，你也不能这样嘛！我也是觉得我有点错啊，我刚才口音太粗暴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觉得这难部分是填资料，因为如果没有资料就没办法参考，没有办法参考就没办法完成这次活动。就是满意这次活动的结果，因为虽然我不能影响多数人，但我可以跟所有人讲。在这次的活动，我学到不可以骂脏话，因为骂脏话会伤到人家的心。我们这次的那个结果，我们只有用成影片，所以呢，我们没办法让很多人知道我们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。所以呢，能知道我们要怎么解决的，只有看到这个影片的人。所以我们能影响的人只有少数，但是还是一定会有一点点的人会受到影响。